每一个成功的交易者一定曾经历过凤凰涅槃般的痛苦。对一个行业来说，所谓行业的逻辑，无外乎是指金字塔底层的失意之人，托起了金字塔顶端的寥寥得意者。金融投机的世界里，这种金字塔逻辑表现得更为明显，要么赚钱，要么亏钱，结果就在那里明摆着，财富永远都是由金字塔的底层向顶端的极少数人集拢。因此，参与金融投机注定对大部分人来说是一场苦旅。交易市场的巨大财富诱惑，足以把人性中的贪婪和恐惧的人性弱点放大到极致。真理往往掌握在少数人的手里。用金融投机的逻辑来解释的话，就是所有的交易都应该是反人性的。比如，当大众越狂热的时候，说明市场离萧条就越近了。其实，大多数的交易者并不缺乏智慧，但是在金融投机市场，智慧往往并没有像在其他行业那样无往不利。许多其他行业的精英照样在金融投机市场输个底掉，足以证明这一点。甚至很多的优秀的人会陷入到一种强者的陷阱里面。反人性往往是痛苦的。我们说交易心态不能培养，只能磨练。就算在学校里面学习十年怎么交易，也不如切身在交易里操作一个月来的深刻。所磨练的就是自己的人性修为。近代医学认为，人的大脑分为下垂体控制的潜意识区域和大脑皮层控制的有意识区域。两个区域相互抑制，只能有一种占据主导，控制人体做出不同的决策。医学中已经证明，当人面临恐惧的时候，人体的血液会涌向下垂体，此时动物性的潜意识会主导人的决策，大脑皮层受到压制，理性的有意识被抑制，人就会变得患得患失，急功近利。也正是这种对痛苦的承受能力，不同区分了成功的和失败交易者。逃避痛苦也就意味着主动放弃了往金字塔顶端攀爬的机会。每一个成功的交易者一定是经历过凤凰涅槃般的痛苦的。我的人生是一场失败，谁曾想过曾经叱咤市场几十年的交易之神，一次总结胡了断了自己的一生，一生所追求的辉煌，最后却得到一个失败的结论，这是何等的悲凉。但经历并且能够承受这种痛苦之后，不再随便急功近利，不再患得患失，市场的波动不再能够随便掀起心态波动的涟漪，大脑皮层能够实时抑制下垂体，每一次下单都在理性和规则的要求之内，盈利反而成了一种附属品。惊醒，原来失控的不是交易，是自己。人们都说期货市场是人性的炼金炉，不管市场中的人们如何死去活来，或是醉生梦死，市场都是那样不紧不慢却又冷酷无情的走着。没有人可以改变市场，市场也不会因为谁而癫狂失控或是大发慈悲。当你感觉交易失控，市场变得难以琢磨的时候，不妨思考一下，失控的也许是你自己，复杂的也不过你的那颗心。张飞之死其实很憋屈，他不是在战场上慷慨赴死，而是被自己的情绪杀死了。听到好兄弟关羽被害，他首先就抑制不住哀伤，血泪沾襟，随后借罪鞭打士兵，要他们日夜锻造兵器，想要马上为兄弟报仇。最后部下范将与张达忍无可忍，只好趁张飞又在醉酒时将他刺杀在军营里。没人否认张飞能力很大，但能力这么大的人最后却得不到一个理想的结局。控制不住自己情绪的人，其实能力再大也无济于事。一，最该掌握的能力是控制自己。现代跟古代当然不一样，古代的人优秀如张飞，不懂管理情绪，至少还可以上沙场杀敌，只不过结局不一定好。现代不讲暴力，讲脑力，如果让感性情绪控制了理性思维，有可能连混下去都难，更别说交易了。真正优秀的人以做事为主，伤害大局的情绪摆在一边，控制情绪才能成就最大的能力。真正的天才是怎样的？梅西和巴洛特利的差异很难说明问题。巴洛特利天赋异禀，
但脾气火爆，在训练时会与队员内斗，在比赛时会与对手球员、裁判甚至球迷冲突，而梅西则是球场上的谦谦君子。有人评论说，如果梅西也像巴神一样暴脾气，动不动就骂娘动粗，他一定少不了对方球员的报复加飞铲，最后在一次次伤病中无奈退下神坛。而事实是，直至目前为止，巴洛特利还没拿过金球奖，尽管他已经不能称为神童了，而梅西依然是拿奖拿到手软的天皇，挥霍情绪十分有性格，但也是在挥霍自己的才华。而像梅西一样的人知道，与其将激情挥洒在外，不如省点力气想想如何让自己变好。二，自信的人不靠情绪表达自己。能干的人并不是没有情绪，他们只是不被情绪所左右，怒不过夺，喜不过语，源于内在的自信与魄力。教父里面有句著名台词，永远不要让家族外的人知道你的想法。情绪易于波动，喜怒轻易形于色的人，与其说是坦率，不如说是缺乏内心历练。老教父的大儿子桑尼违背了父亲的教条，冲动鲁莽，最终被人设成马蜂窝。而小儿子麦克不动声色，凭借着自己的判断，在保护了父亲，在餐厅保护了凶手，甚至甘愿在离家万里的西西里隐藏经年。在该隐忍的时候隐忍，在该爆发的时候爆发，是一个人成熟的标志。三，在控制不住情绪也要学着控制。林肯做总统的时候，陆军部长向他抱怨受到一位少将的侮辱，林肯建议对方写一封尖酸刻薄的骂信作为回敬。信写好了，部长要把信寄出去时，林肯问，你在干嘛？当然是寄给他啊。部长不解地问，你傻啦，快把信收了。林肯忙说，我生气的时候也是这么做的，写信就是为了解气，如果你还不爽，那就再写，写到舒服为止。心里产生负面情绪，需要疏导发泄，像林肯就用了写信的方法。中国古人的境界要高一点，比如像孔子，直接就是数字代之，数己数人，做不到这么高境界，就找一件心爱的事，倾泻所有情绪。清代作家李煜的方法是写字，云无踏辟，未有著书，忧极以消，怒极以释。郑板桥更加直接，当他受官场挤压，郁郁不得志时，就提笔画竹，画完以后，心里舒坦了，画意也越发纯熟，一箭双雕。没有人天生就懂得控制情绪，真正能干的人是时刻留意，不要让自己栽在坏情绪中。什么是艾略特波浪理论？波浪理论导论，对于大多数人来说，艾略特波浪理论过于玄奥，难以把握。其实它的理论基础是相当简单的。艾略特波浪理论与道氏理论有很多吻合之处，然而波浪理论又向前迈了一步，对市场运作具备了全方位的透视能力，从而有助于解释特定的形态为什么要出现，在何时出现，以及它为什么具备如此预测意义。另外，它有助于我们判断当前市场在其总体结构中所处的地位。大多数技术分析方法本质上都是顺应趋势的。艾略特波浪理论对即将出现的顶部或底部却能提前发出警告信号，而那些较为传统的方法事后才能做出验证。艾略特波浪理论的基本原理，波浪理论具有三个重要方面，形态、比例和周期，其重要性依次序而下。所谓形态，指波浪理论的形态或构造，这是本理论最重要的部分。而比例分析是通过测算各个波浪之间的相互关系来确定回撤点和价格目标。最后一方面是时间，各波浪之间在时间上也相互关联，我们可以利用这种关系来验证波浪形态和比例。市场有其自身的规律，它不会被人们在日常生活经验中习以为常的线性因果关系所驱动。市场的轨迹不是消息的产物，市场也不像某些人宣传的那样是有节奏的机器，它的运动反映了各种形态的重复，
这种重复既独立于假定的因果关系事件，也独立于周期。市场的前进在波浪中展开，各个波浪是有向运动的模式。物浪模型在各种市场中，价格前进最终采取一种特定结构的五浪形态。这些浪中的三个分别表示为一、三和五，实际影响这种有向运动，而它们又被两个逆势的修整期所分割，表示为二和四。如图五一所示，对于将要发生的整个有向运动，这两个修整期是必不可少的。艾略特波浪理论的三个永恒之处是，浪永远不会运动的超过浪一的起点，浪三永远不是最短的一浪，浪四永远不会进入浪一的价格范围。浪一、浪三和浪五是主要方向上的驱动浪，此时浪二和浪四是反向的运动，浪二起到了调整浪一的作用，而浪四起到了调整浪三的作用。主要方向上的波浪与逆着主要方向上的波浪之间的差别在于，前者可以细分成小一浪级的五个浪，后者只能细分成小一浪级的三个浪。注意，在图五一中，第二浪与第四浪每一个都由三个更小的波浪组成，然而浪一、浪三和浪五每一个都有五个更小的波浪。从这种解释可以得出的规则是，一、在主要运动方向上的波浪，或者说是基数浪，由五个更小的波浪组成。二、调整浪，或者说是与主要运动相反的波浪，由三个更小的波浪组成。为了进一步说明上述规则，我们继续考察图五一中第二浪的运动，它由三个浪组成，浪二的三个浪在隔离开来时，形成了一个清楚的调整运动。因此根据上述规则，由于它们在浪二的整个调整运动方向上，所以这种用基数标示的浪，浪 A 和 C 应当由更小的波浪组成，此时偶数浪浪 B 应当由三个浪组成，因为它与浪二的运动方向相反，所以在这个运动中是一种调整。图 5.2 是用更低的浪级来表示波浪结构，我们把一轮运动的基数浪称作基本浪，并把偶数浪称作调整浪。在图 5.2 中说明，在波浪的调整模式中，指向下的浪 A 和 C 每个都由五个浪组成，同样指向上的浪 B 由三浪组成。这种结构揭示了一个要点，驱动浪并不总指向上，而调整浪并不总指向下。波浪的发展方式不是取决于它的绝对方向，而主要取决于它的相对方向。总之，波浪理论中的基本内在趋势是，任何浪级的趋势中，与大一浪级趋势同向的作用以五浪方式发展，而与大一浪级趋势逆向的反作用以三浪方式发展。波浪的细分，如图五月二月所示的，最初八浪循环结束的时候，一个相似的循环会接着发生，这个循环后面又接着另一个五浪运动。这种完整的发展产生了一个比组成它的各浪大一浪级的五浪模式，这个更大的五浪模式又被相同浪级的三浪模式所造整，完成一个更大浪级的完成循环。如图五月三日所示，图 5.3 不仅表示了比图 5.2 更大的版本，它还更详细的表示了图 5.2 本身。在图 5.2 中，每一个子浪一、三和五均是必须再细分成五浪的驱动浪，而每个子浪二和四均是必须再细分成三浪的调整浪。无论浪级如何，形态是不变的。根据所指的浪级，我们可以用图 5.3 表示两个浪、八个浪、55个浪、89个浪或144个浪。图 5.3 进一步说明了形态、浪级和相对方向这三种现象。这幅图反映了总的原则，也就是在任何市场循环中，各个波浪均可按下表细分。波浪的功能，每一浪都具有这两个功能，作用或反作用。明确的讲，一个波浪既可推进更大一级波浪的目标，又可打断它。波浪的功能取决于其相对方向，一个作用浪或顺势浪是与其作为其中一部分的大一浪及同向运动的任何波浪，一个反作用浪或逆势浪是所有与其作为其中一部分的大一浪及波浪反向运动的任何波浪。
作用了用基数和字母标示，例如一三 ,A 和 C, 反作用了用偶数和字母标示，例如二四和 B, 所有反作用了以调整方式发展。如果又有的作用浪都以驱动浪的形式发展，那就不需要不同的名称了。事实上，大多数作用浪的确细分成五浪，但是少数作用浪以调整方式发展，也就是它们细分成三浪或三浪的变体。要分清作用功能同驱动方式之间的差别，必须掌握波浪模式结构的细节知识。驱动浪细分成五浪，而且总是与大一浪级的趋势同向运动，它们简洁明了了，相对容易认出和研判。在驱动浪中，浪二总是回撤不了浪一的 100%， 而且浪四总是回撤不了浪三的 100%。 此外，浪三总会运动的超过浪一的终点。驱动浪的目的是产生前进，这些形成规则确保了前进的发生。就波浪理论而言，浪三常常是驱动浪的三个作用浪中最长的，而且永远不是最短的。只要浪三比浪一和浪五更大的运动，这个规则就满足了。驱动浪有两种类型，推动浪和倾斜三角形浪。推动浪最常见的驱动浪是推动浪，在推动浪中，浪四没有进入浪一的区域。此外，推动浪中的作用四浪一三和五本身也是驱动浪，而且此浪三名却会是一个推动浪。图 5.3 全部说明了浪一三五 A 和 C 位置上的推动浪。图54是美元日元1999年11月21日到2002年1月27的周线图。图中浪五浪结构清晰，浪二的回撤没有低于浪一的起点，浪三是最长的浪，浪四的回撤没有进入浪一的价格范围。此外，红圈那个浪三是第三浪中五浪结构的推动浪，而浪三则是大型五浪上涨结构中的推动浪。通过此图可以清晰的看到，推动浪在整个波浪前进的过程中运行的时间较短，且空间较大，极为容易辨认。延长浪，大多数推动浪包含推动浪，延长浪是扩大的细分浪拉长了的推动浪。绝大多数推动浪的三个作用子浪中包含一个，也仅包含一个延长浪。在许多时候，延长浪的各个细分浪与大一级推动浪的其他四浪有着几乎相同的幅度和持续时间。对于这个波浪序列，就给出了规模相似的九个浪，而不是常规数出来的五浪。在一个九浪序列中，有时候很难区分哪一浪延长了。不过这没有多大关系，因为九浪技术和五浪技术有着相同的技术意义。图 5.5 和 5.6 的各种延长浪将阐明这一点。延长浪通常只在一个作用子浪中出现的事实，给即将到来的各个波浪的预期提供了有用的指南。比如第一浪和第三浪的长度大致相同，那么第五浪就可能成为一个延长浪。相反，第三浪延长了，那么第五浪必然结构简单，而且与第一浪类似。在外汇市场中，最常见的延长浪是第三浪。如果与推动浪的两条规则，浪三永远不是最短的作用浪，和浪四不会与浪一重叠，结合起来考虑，这个事实在实际的波浪研判中尤其重要。在图 5.7 中，第一个错误的数浪是浪四与浪一重叠，第二个则是浪三既比浪一短又比浪五短，根据规则哪个都不是正确的标示法。延长浪中也会出现延长浪，在外汇市场中，延长浪的第三浪中的第三浪通常是延长浪，但是延长的第五浪确实少见。图 5.8 是欧元澳元的8小时图，汇价在运行五浪上涨的过程中，三浪为延长浪，其中三浪的子浪走势很清晰。衰竭通常可以通过注意假设的第五浪包含必须的五个子浪来验证。衰竭通常出现在超强的第三浪之后，如图 5.9, 衰竭的第五浪也叫做失败浪。图 5.10 是美元瑞郎月线图，汇价从1995年4月 1.1100
上涨到2001年7月 1.8228， 运行五浪上涨形态。其中第五浪的高点没有突破第三浪的高点，形成衰竭的走势。5.3 调整浪，市场逆着大一浪及趋势的运动，只是一种表面上的抵抗。来自更大趋势的阻力似乎要防止调整浪发展成完整的驱动浪结构。在这两个互为逆向的浪极间的搏斗，通常调整浪比驱动浪更难识别，而且调整浪在展开时常常会以复杂形态上升或者下降，所以技术上同一浪级的子浪会因其复杂性和时间跨度显得似乎是其他浪级的。所有这些原因使得调整浪时常要到完全形成过后才能被归入各种可识别的模式中。因为调整浪的终点比驱动浪的终点难预测，所以当市场处于一种蜿蜒调整的状态时，投资者必须在分析中比市场处于持续驱动趋势中时发挥更多的耐心和灵活性。从对各种调整模式的研究中，唯一可以发现的重要原则是调整浪永远不会是五浪，只有驱动浪是五浪。因此与更大趋势相反运动的最初五浪永远不是调整浪的结束，而仅是调整浪的一部分。各种调整过程成两种风格，陡直调整以陡峭的角度与更大的趋势相密，横向调整尽管总是对先前的波浪产生净回撤，通常包括返回或超过调整起点的运动，这就形成了总体上横走的样子。明确的调整模式主要分为四类，锯齿型 5-3-5， 包括三种类型，普通平台型、扩散平台型和顺势平台型。平台型 3-3-5 有四种类型，三种收缩的变体上升三角形、下降三角形和对称型，扩散的变体反对称型。联合型有两种类型，双重三浪和三重三浪。锯齿型 5-3-5 牛市中的单锯齿型调整浪是一种简单的三浪下跌模式，标示为 A-B-C， 其子浪序列是 5-3-5， 而且浪 B 的顶点应该明显比浪 A 的起点低，如图5月13日所示。在熊市中，锯齿型调整浪发生在相反的方向上，如图5月14日所示。因此熊市中的锯齿型调整浪常常被称为倒锯齿型调整浪，有时锯齿型会一连发生两次或至多三次，尤其是在第一个锯齿型调整浪没有达到正常目标的时候。在这些情况下，每个锯齿型调整浪会被一个介于其间的三浪分开，这产生了所谓双重锯齿型调整浪或三重锯齿型调整浪，但不常见。图5月15日英镑美元4小时图，图中锯齿型调整形态出现在2006年9月25日到10月11日，蓝线所标示的锯齿型调整浪处于上升波段中，其中 A 浪和 C 浪是五浪下跌形态， B 浪运行三浪反弹格局，汇价在进行了 ABC 的锯齿型调整之后再度延续了前期的上涨行情。图 51.6 是澳元每美元4小时图，下降趋势中的锯齿型调整形态向上运行。图中所标注的 ABC 反弹与图 5.14 的例图基本相似。此外 A 浪和 C 浪当中的五个子浪同样经典，其中 A 浪的第五小浪呈现延长浪的态势，三浪虽短于五浪但长于一浪，没有违背波浪理论三浪永远不会是最短的浪的原则。 C 浪当中一浪与五浪的长短基本一致，则三浪运行了较大的延长浪。此图可谓涵盖了多条波浪理论的规则，在操作中非常容易把握。平台型 3-3-5 平台型调整浪与锯齿型调整浪不同，因为它的子浪序列是 3-3-5， 如图 5.17 和5月18日所示。既然第一个作用浪 A 浪缺乏足够的向下动力，不能像它在锯齿型调整浪中那样展开成一个完整的五浪，那么浪 B 的反作用好像是继承了这种逆势压力的匮乏，并在浪 A 起点的附近结束。因此浪 C 通常在略微超过浪 A 终点的位置结束，
而不像在锯齿形调整浪中那样明显的超过。在熊市中模式相同，但导致相比锯齿形调整浪，平台型调整浪对先前推动浪的回撤小。平台型调整浪往往出现在更大的趋势强劲有力的时候，因此它们的前面或后面总是出现延长浪，内在的趋势越强，平台型调整浪就越短暂。在推动浪中，第四浪常常走出平台型，而第二浪很少如此。平台型适用作对细分为 3-3-5 的任何 A-B-C 调整浪的总称。在海略特的文献中，三种类型的 3-3-5 调整浪已经根据其总体外形的不同得到了命名。在规则平台型调整浪中，浪 B 在浪 A 起点的附近结束，而浪 C 会在略微超过浪 A 终点的位置结束。更常见的是称之为扩散平台型的变体，它含有超出先前推动浪的价格极端的价格极端。这种变体称为不规则平台型调整浪，它实际上比规则平台型调整浪更常见。在扩散平台型调整浪中，3-3-5 模式中的浪 B 会超过浪 A 的起点位置结束，而浪 C 会在远远超过浪 A 终点的位置结束。牛市中的情形如图 5.19， 熊市中的情形如图 5.20， 图 5.21， 美元每瑞郎4小时图。图中扩散平台型调整浪是图 5.19， 例图的真实写照，汇价在运行完第五浪上涨结构之后，出现了 B 浪创新高 ,C 浪刷新低的扩散平台型调整浪形态。形态当中 ,A 浪的子浪运行三波结构， B 浪同样运行三浪结构。但它的终点结束在了 A 浪起点的上方，随后出现了 C 浪运行小五浪结构，整个形态才算完成。图 5.22, 美元每日圆周线图，扩散平台型调整浪出现在2005年2月8日到5月9日，属于较大周期中的调整形态。B 浪刷新低， C 浪创新高与图 5.20 的标准走势完全一样，同时它也出现在第四浪当中。当市场出现这种形态的时候，对于我们把握最后一顿的五浪行情是非常有帮助的。顺势平台型调整浪是 3-3-5 模式的一个少见变体。浪 B 会像在扩散平台型调整浪中那样，在远远超过浪 A 起点的位置结束，但浪 C 不能走完其全程，达不到浪 A 结束的位置。如图5月23日和 5.24, 很明显，在这种情形中，更大的趋势方向上的力量是如此强劲，以至于该模式在这个方向上变形了。内部子浪必须服从波浪理论的规则是非常重要的。尤其是在判定出现了顺势平台型调整浪的时候，假定 B 浪分成了五浪而不是三浪，那么它就很可能是大一浪级推动浪中的第一个上升浪。推动浪的强度在识别顺势平台型调整浪时很重要。顺势平台型往往是出现在强劲而快速的市场中。图 5.25 是欧元美元的一小时图。图中汇价运行顺势平台型调整浪是在2006年5月8日到5月11日。如本形态的规则所述，它是出现在更大的趋势方向上。形态形成之前和之后都运行了五浪上涨结构。由于上涨的力度很强劲，因此在修整这段强劲上涨行情时，就出现了顺势平台型调整浪。值得提及的是，两个五浪上涨结构中一浪都为延长浪，三浪都比五浪长。图5月26日美元瑞郎的小时图，顺势平台型调整浪是出现在熊市行情中。图中 A 浪和 B 浪都运行 A-B-C 的结构， C 浪运行五浪结构，其中 C 浪的第五小浪在没有突破 A 浪高点时就出现上涨乏力，草草收场，继续转入下跌。整个调整浪的形态就算运行完毕了。波浪中的交替规则，尽管交替规则没有精确的说明即将发生什么，但它对于那些不要期望的事提供了宝贵的提示。所以在分析波浪构造并估计未来的概率时，记住它很有用。它主要是指导分析人士，不要像大多数人那样
仅因为上个市场循环以某种风格发展，就相信这次的情况肯定一模一样。推动浪中的交替，如果推动浪的浪二是陡直调整，那就得预计浪四是横向调整。反之亦然，陡直调整从不包含新的价格极端，即超过先前推动浪的正统终点的价格，他们几乎总是锯齿形调整浪，又是他们是以锯齿形开始的双重三浪，横向调整浪包括平台型调整浪、三角形调整浪、双重三浪和三重三浪，他们通常包含新的价格极端，也就是超过先前推动浪的正统终点的价格。在少数情况下，处于第四浪位置的规则三角形调整浪会取代陡直调整，并与处在第二浪位置的另一种横走模式交替。推动浪中的交替观点可以概括为两个调整过程中的一个会包含回到或超越先前的推动浪终点的运动，而另一个则不会。调整浪中的交替，如果调整以平台型 A-B-C 结构的浪 A 开始，那就得预计浪 B 是锯齿形的 A-B-C 结构。反之亦然，这种调整的合理性很明显，因为图 5.28 反映两个子浪都偏向上，而图 5.29 反映都向下。更常见的是，如果一轮大调整以简单的 A-B-C 锯齿形的浪 A 开始，那么浪 B 就会展开更加精细细分的 A-B-C 锯齿形调整浪，以实现一种类型的交替。如图5月30日有时浪 C 会变得更复杂，如图 5.31, 但复杂性的相反顺序就有些少见了。交易之路是非常艰辛的道路，首先交易投资是一件非常艰苦的事情，看似一买一卖的简单表象下蕴含着对投资者及格的要求，真诚的希望投资者眼里不要只有利润的诱惑，而要将主要的精力放在场下，将更多的精力放在交易之外的各方面能力的提高上。当个人能力达到了一定的层次之后，盈利只是水到渠成的事情，切勿急功近利，轻重不分。第二，市场是存在机会的，做不好不是市场的问题，而是因为自己的水平有限，想要达到正确认识和了解市场，没有什么捷径，只有不断的学习，在学习。第三，一个职业的操盘手必须像一个僧侣，在一年又一年的风险生涯里，在一次又一次的诱惑中，他总是需要极力的克制着人类那与生俱来的恐惧与贪婪，以防稍有不慎便铸成大错。而为了追求精神或宗教意义上那个最终的和永恒的完美境界，他又不惜以终生的粗茶淡饭、破衣烂衫来折磨自己的肉体，以净化自己的灵魂。更有甚者，即使作为一个成功的操盘手，他却也许一生也不会有一次成功的婚姻经历，因为婚姻是现实和世俗的，他所爱的人也许并不能承受那种巨大的精神和金钱的压力。第四，一个优秀的交易高手的定义应该是能够连续多年获得稳定持续的连续复利回报，经年累月的赚钱，而不是一朝暴富，长赚而不是大赚。资本市场的高额利润因长期累积低风险下的持续利润的结果，职业交易者只追求最可靠的，只有业余低手才只关注利润最大化和满足于短暂的辉煌中。第五，如果没有自己的交易方法，那就很难形成真正的市场优势。所谓形成自己的优势，就是首先在建立和拥有适合自己的盈利模式的前提下，于实际操作中针对市场的各种走势与行情变化，能够给出相应的判断及参与方向的信号。缺乏这一点，即使拥有世界上最好的资金管理技术，交易员也很难获胜。第六，做交易就像军队打仗一样，买卖信号就像将军的指令一样，需要坚决执行，该冲锋的时候一定要上，该撤退的时候一定遵守纪律迅速撤退。这就是交易者的座右铭，能执行的交易者需要具备军人般的素质、机智、气度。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